这是庄士光老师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，《唐诗三百首》卷二，第五十六首《深州谢眺楼饯别校书书云》李白注：深州谢眺楼，饯别校书书云（李白）。天昂地界，昨日之夜不可留，乱我心志啊，今日之夜多烦忧。江汉万里霜秋暗，对愁开寒过留。蓬莱文江，江岸过东江，潇洒又清华。地怀一线壮树辉，玉山青天满日挂。抽刀断水，水更流。几杯小酒，酒敬酒。人生在世不轻易，人吊山花浪边酒。晚，LibriVox 的录音是公众所有的。